哒哒，今天跟大家开箱的是 Lenovo 的一个 Thunderbolt 3.0 的一个扩充底座。那因为如果你是用 MacBook Pro 的话，你要接像我这样接双萤幕的话，你一定要有一个扩充座会比较方便。那因为在家里工作的话，就可以透过这扩充座，然后再扩充到双萤幕的一个效果。那我们来开箱吧。这个是扩充底座，联想的扩充底座，它里面的配件啊，这个是Thunderbolt 的线，连接线，然后还有一个变压器，这个变压器是135瓦，然后超级重，还有一条电线，那这个就是主要的这个扩充底座。那扩充底座，哈哈，我先把它打开来好了。这个是扩充底座的正面，那这边底座这边有这个是 USB 3.0 的，然后这个是Thunderbolt， 然后这个是这个是麦克风部分。那后面的话，它的端子就很多了，那这个是电源，那这个电脑的符号就是说你要把笔电的那个 Thunderbolt 的连接线连到这里去。那再来是外接萤幕的部分的，就是有像 VGA 啊、LPD、DisplayPort 两个，还有一个 HDMI， 好，然后这两个就是 USB 3.0， 好，那这也是 USB 3.0， 还有电池符号的，就是应该是充电的 2A 的一个规格。好，那最重要的就是还有一个以太网路的一个插槽。好了，那上面呢，就是这边是应该是电源，可以打开来关起来。它底层底下的底座是一个很 fancy 的红色的底座的颜色。好，那我们就接下来我们就来把试着装上我的 MacBook 吧。好，那我们准备线材，线材最麻烦的最多的。好，它两条 DP 的线，好，然后以及这个是 USB 3.0 Thunderbolt， 好，跟 USB 3.0 共用同个接头。好，那我的萤幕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的萤幕呢是 AOC 的23寸，蛮早以前买的，但是它的那个规格是有 DP 跟 HDMI 的，所以其实我比较 prefer 就是有两个 DP， 这样可以直接 DP 直接输出了。当然，各位观众终于搞定双萤幕输出了。那今天主角是这个联想的这个Thunderbolt 3.0 的一个扩充基座。那这个 3.0 扩充基座它要接这个双萤幕，其实是萤幕那个 Mac 现在的规格是没办法的，所以如果说你接了这一条线，那这条线接到这边，那它虽然后面有两个 DP 的 port 可以输出到两个你的 DP 的萤幕，但是两个 DP 萤幕只能做镜像，等于是说这个 Mac Pro 它所认得的这个电脑这个萤幕其实等于说只能认得一个，所以不过呢还好还是有破解的方法。那你可以看一下我这个 Mac 的萤幕现在是呈现三萤幕，包含内建的 Retina 的萤幕，总共是三个，原因就是说我这一条线是接到这个 Dock 这边，那 Dock 这边负责一个萤幕，那另外还有一条线，那另外一条线就是之前买的这个 Type C to UHD 的 cable， 那就是再透过另外一个走 Type C 的到另外一个萤幕 HDMI 去，所以这样子就可以变得达到了三个萤幕 MacBook Pro 三个萤幕的串接的方法。那如果你要用平常要用的话，一定是把萤幕盖起来，那盖起来用的时候就是两个萤幕这样，那这样就是达成了双萤幕的工作了。那虽这台目前 Lenovo 的 Thunderbolt 的虽然没办法再搭配 Mac 没办法达成双萤幕输出，不过透过一点小技巧还是可以勉勉强强的达到。那我刚刚也有试过，如果把这条红色的线接到后面的 Thunderbolt 的插槽的话，基本上也是可以的。
所以还是可以达到一条线就输出两个萤幕的一个功能。不过当然就是虽然后面的线就会变得有点多，有一点丑，不过也没关系，这也是不得已的办法啦。好，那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好，那今天的开箱主角就是这个 Nanlovo Thunderbolt 3.0。好，那开完就不收啦，就直接在这边用了。好，谢谢各位观众，拜拜啦。